这杯是？名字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内涵。爱情也是这样吗？罗密欧跟朱丽叶生在仇敌的家族，但是为了爱情，他们可以抛弃自己的姓名，不是吗？那你意思说，如果有人喜欢吃鲑鱼，他想吃免费的鲑鱼，所以就把自己的名字改名叫做鲑鱼，也是一样的道理吗？其实，无论是为了面包，或是为了爱情，我们都无从批判。今天他要叫鲍鱼或是龙虾，那又怎么样呢？重要的是真心喜欢吃就好。真心喜欢吃，有道理。对了。我叫 Dick。 等一下，新交的男朋友，猜一个地名。姓南，姓尤，很接近。先 Dick。Dick。